来，说完不定去，快点征服宇宙！征服宇宙！我不当市长了！征服宇宙！你说你自己不想选总统，再看看你正在做什么。揉着饭，矿泉水就是绝佳的工具。看起来你准备好出征。我不知道你在胡说些什么。我的施政就是个幌子。我经历的是一场大悲剧。反正我不想要去选总统。听着，我想做这一份工作。我有那么多家可以放。这里的高价农舍和维多利亚学校，我高雄市长非常满足。还可我找不到市长。我找不到市长，我找不到市长，我找不到市长。你不知道，你不晓得，你的民调现在在下滑，这是场操作，而且已经开始，不理性韩粉在暴动。也许你并没有听仔细，被说多余草包很无趣，那不是罪。我咨询时代战，小学生站姿让我很难看。我不需要被印在 T 恤，也不要印在国旗上。说我失业十年，实在很丢脸。我放眼世界，征服宇宙，因为我找不到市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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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找不到市长。我开始放寒假，我找不到市长，市政通通丢掉，找不到市长，让你张口就有了。你看韩粉进进进进，现在轮到你创造一国两制时代，一国两制时代，你创造一国两制时代。因为我找不到市长。高雄发大财。进进去，发大财，都往里面去。我不当市长了。我找不到市长，我找不到市长，我找不到市长。